对，那种椒盐，辣味的。可能是我的期望值过于高了，没有想象中那么的。先来你的鸡冠子，对，看这鸡冠子呢，抖啊抖啊抖啊，小贝最爱颤颤巍巍的鸡冠子。对，我们分开来吃，我来吃一个。跟我想象的这个口感不一样，是吧？我以为会是那种猪蹄儿的那种皮儿，那种糯叽叽的口感，它其实是有点像腊肠筋道弹牙的那种，是甜味儿的，不甜，麻辣味儿的。小贝这个姑娘确实是太接地气了。你看，就往地上一坐，你看这种姑娘多好。内脏里边最喜欢吃的就是肚子。我们来试一下它这个肚子。对，这个是猪肚，虽然是炸鸡店，但它这个猪肚看着不错。看着不错。这个也是香辣。哟，这个好，这个停不下来比。西施好吃，停不下来。咱俩这样吃太不雅。一会儿找个店继续吃。真不错。